这里不错啊，现在俄罗斯马上下雪了，马上下雪，不下冰雹，一会儿下冰雹了。俄罗斯马上就要下冰雹了，去捞金呀，捞毛线金呀。安德鲁是老子吗？安德海，我操！你是不是傻？你太傻了！我从来就没有说过我傻。这地方真的不错，哎呦，地方就没有二层楼，非常好。来来买一栋哈，做梦吧，我还在买一栋。这就是矿，买了就能收的钱，这都是永久性的地皮哦。傻子从来不说自己傻，我从来就没有说过我傻哦。那你们说我装傻哦，我很聪明的哦。我从来就没有说过我傻，好吧？这服了我。这里是酒吧一条街嘛，大皇宫。我们一家呢。一个小女孩花了那么多，给我们看看，给我们看看，不让进去，只能远看，不能近看。只能远观，不能近瞧。乌拉多。